这嫌犯也是太嚣张，立刻被逮捕了。这在新北市三重分局这边，他们逮捕到两组抢嫌，其中一组嫌犯呢，他们在刑场得手之后，就跑到暗巷里头，因为太开心了，可能偷到了东西，抢到了东西，居然就在暗巷里头分赃。而他们万万没想到，这一切行为都被监视器给拍了下来，而警方就根据这线索将他们逮捕。画面中两名男子在发现下手目标后立刻换座，让比较会行抢的男子坐到后座准备下手。行抢得手后，两人丢下机车坐上计程车离开，甚至还大摇大摆地走到暗巷内分赃得手的15000元，却不知道行抢的过程早就被监视器拍下来。三重警方随后也巡线逮捕。会不会后悔？老板说的是新北市三重分局星期三破获的两组抢犯中，还有这一名不发一语的嫌犯。他在行抢后，因为还是穿着行抢时的风衣，特征太过明显，遭到警方盘查。警方也从他身上搜出毒品，以现行犯的身份将他移送法办。我们总计啊是破获机车窃盗6件，以及分别发生在台北市大同区以及我们新北市三重区的4件抢案。一天内破获横行大台北的两组抢犯，三重分局希望被害人能赶快出面指认，也表示会持续追查嫌犯的其他犯行，就是要让犯罪的人得到应有的惩罚。